脚是不一样，右边的脚的肌肉就没有严重萎缩，没有了。我们九岁许胜梅奇及缠身肌肉萎缩画面铺。胜梅姐今天忙了几个小时？早上七点出门，八点就到现场。现在几点？晚上九点。我已经工作13个小时。哇！没有停，没有坐下来，没喝水。有觉得老命半条去了吗？你怎么完全说中？59岁资深媒体人许胜梅近日忙着主持选美活动，他去年初跌倒撞击膝盖软骨碎裂，才发现自己有严重肌少症。我肌少到，等下可以让你看我的脚，我两只脚是不一样，右边的脚的肌肉已经没有严重萎缩，没有了，没有，就是因为我上次断掉，我断掉长期有一段时间我就要打石膏穿足具，那就会造成肌肉更快速的萎缩。当肌肉快速萎缩的时候，它撑不住，它撑不住的话，它很可能会再垮，所以我就蛮怕。那现在的话，你有没有做一些物理治疗？我之前跌倒的时候，我有做了半年的物理治疗，包括请物理治疗师来做按摩，做一些动作的教导。那现在就变成说，物理治疗师教我一些动作要做，然后再来就是说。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超慢跑，超慢跑对我们这样老人脚受过伤不太能做高强度运动的人，但是又要培养肌力的人，超慢跑每天在家跑，它其实就是有点像快走，现在蛮多老人家跑走，因为它就不太会伤你的膝盖，因为我有严重的退化性关节会咔咔咔咔的响。胜梅姐先前还有二尖瓣脱垂、梅尼尔氏症、青光眼、骨质疏松、胆固醇严重超标，加起来已有7大疾病。但她发现身体又有地方不对劲。你今天有吃饭吗？今天没。我最近爆肥，真的不能吃。我担心我是不是甲状腺低下，容易疲劳。然后其实没吃什么东西，就是一直胖，没道理的胖。可是我还没有使用最近，就已经年纪那么大了，然后又爆肥。